糖也好大，不给糖就捣蛋。永和的小朋友们提着南瓜灯笼来讨糖果，小小外送员排休不工作，要糖果才是主要任务。为了庆祝万圣节，新北市副议长陈宏源举办游行活动。不给糖就捣蛋。今天拿了很多糖吗？有。不给糖就捣蛋，非常好玩。小朋友怎么装蛋这样子？一个是中国鬼，一个是西洋鬼。今天是一年一度的万圣节，你看这么多的小朋友都化了妆而来，准备要不给糖就捣蛋。陈宏源副议长化身成《玩具总动员》里的胡迪，大家都抢着拍照。游行前的服务处里头挤满好多人，可以看到好多爸妈费尽心思为小宝贝变装搞怪，有的化身迪士尼小公主，有的是帅气的漫威英雄。最吸睛的是推着婴儿车的这一家人，把婴儿车装饰得仿佛有一桌好料。不过仔细一看，这料理还真吓人，假手指跟假眼珠的汤，你敢喝吗？这是开花锅巴啊，这个是麻婆豆腐，然后这个是彗星炒饭。因为爸爸妈妈都很爱吃，所以我们希望我们宝宝以后变小当家。大家好。大伙身穿奇装异服上街狂欢，游行队伍从服务处出发绕行乐淮夜市，小孩们沿路高喊不给糖就捣蛋，向乔装打扮的工作人员讨糖吃，欢乐气氛弥漫一整条街。乐淮夜市小小猛鬼嗨翻天。记者刘明轩新北报道。